众朋友们，刚才您看到我们表演的，就是今天起太极学堂就要带给你们的新内容——42式太极拳。这一讲呢，将向您介绍前3式：起式、揽雀尾和单边。先看我们把这前3个动作演练一遍。好，停。接下来，请再看一遍背面的示范。第1式起式，第2式揽雀尾，揽雀尾这个动作比较长，它一共分为捧、捋、挤和按这4个分动。第3式单边，好，收。好，现在我们开始学，从预备式开始。预备的时候，我们仍然是自然站立，两手轻贴大腿外侧，这时调整呼吸，目光向前。我们假设是朝正南站立的。好，起势，提起左脚，横开1步。下面两手前平举，举到肩高之后，屈膝下蹲，屈肘落掌，下按，两手落到腹前。好，这是起势。现在呢，我转过身来，注意下面的动作，我是侧面的示范。好，下面右脚尖外撇，重心前移呈丁步抱球，两手在体前抱圆，身体微向左转，左脚开步，脚跟落地，弓步前捧。好，这时两手上下分，右手落在右胯旁，左手捧于体前。接着重心继续前移，两手旋臂抱球，这里两手的旋转抱球，再转身开步，做第2个捧。捧式的手心向对自己。好，接下来身体向右前方旋转，前伸手臂，后做捋，手臂自然放松，捋到腹前偏左侧，然后在身体转正，两手旋转相搭，在腹前相搭，弓腿前挤，很好。后坐，前脚尖翘起，同时右手以指尖为圆向外画弧，屈肘收扣脚。好，右斜前方按掌，很好。那我们把第2式揽雀尾再来一次。好，注意看清楚，摆脚，这里一定要摆脚抱球，两手心呢是相对的，上下相对。好，转体开步，这时脚跟落地，然后踏脚前弓，第1个捧。好，微微转腰，抱球转腰，这里同样的先开步，再分手，这2个动作一样，只是方向相反。好，转体伸臂，伸臂的时候两手旋转为手心相对的方向。后坐，手臂几乎不动，靠我们转腰带动，捋回来之后，好，搭手前挤。好，这时重心回坐，翘脚，屈肘，托，扣转，前按。那么这个按呢是斜前方，注意另一个左手是轻轻地搭在右腕外。那么下面单边，右手捏勾手的同时转腰开步，拉单边。好，单边再看一次啊，预备，从这儿勾手开步。好，弓腿翻掌，注意右手的位置是斜后方。好，现在呢，我们连起来这3个动作，
带领大家做，但是呢，需要注意一些要点。好，起势，放松，圆火。第二是揽雀尾。好，现在我们臆想手中手持雀尾，也就是燕雀的尾部，并且呢，我们要轻柔地抚摸它的羽毛，从中来体会揽雀尾的捧捋挤按4种手法的技击用处。实际我们是在缠绕击打对方的手臂。好，请观众注意，现在我们继续练习的是下周将要教给大家的动作，这是提手。接下来白鹤亮翅，好，搂膝凹步，也叫做搂膝推掌。好，停。走，观众朋友们，今天这一集我们带给你们的新动作是42式太极拳第1段的4至6式。分别是提手上势、搂膝拗步，还有白鹤亮翅。好，还是再请您看一遍背面动作。好，第4是提手，第5是白鹤亮翅，第6是搂膝拗步。搂膝拗步分为左右2次。好，下面我们就逐一的教给大家。好，从单边开始。下面提手，注意重心右移，左脚内扣，同时右手自然松变掌。由勾手变掌，那么左掌呢是一个平摆，然后再回移重心，两手向左平带。好，下面注意，微微将你的左脚提起，两手向外开，然后落虚步合，这是两手相合成提手。这里虚步是脚跟着地。好，再看一遍，这是提手。1扣松手变掌。2回带，好，开合，我们左手的位置在右手肘尖的下方斜下方。好的，注意下面啊，下面这个直接接白鹤亮翅，一个活步内扣抱球，又是一个抱球式，
那么这时呢，我们的脚尖微微内扣，然后重心后移向上挑掌，右手挑，对，右手挑到额前，然后左手一个分掌为虚部。好，看清楚了吗？我们再来一次，从这提手结束，两手在体前一个抱球，手心相对，然后重心后移向上挑掌，左手向下画弧分，这是两手向外撑展，前脚是脚尖点地的虚部。好的，那么这两个动作我们连起来，这两个动作的虚部，前一个是右虚部是脚跟着地，然后左虚部是脚尖点地，这里大家要区别开来。好，预备一后，右带，好，左带，微微开，然后转腰合，好的，活步内扣，重心后移。好，下面注意，搂膝部松腰落手，松腰，右手向经面前下落，然后向右带转，这是一个托掌，两手心注意相对的方向，托掌在斜后方，也就是右后方向。下面曲肘开步，右手曲肘至耳前，左手搂膝，右手弓步打掌。好，下面呢，注意重心后移，左手翻转向上，脚尖外撇，移重心一个根部。好，这里初学者可以点地支撑，那么以后熟练了之后，这里要收提过渡一下，再收肘，曲肘开步。好的，然后弓腿时搂膝推掌。好，停。那么这个搂膝就是指手在体前，在膝前画弧搂掌。好的，那么我们把搂膝腰部再体会，从这预备，松腰落掌，经面前，画弧，转体带。注意这时两手的姿势，一个右手心向上，左手心向下。那么曲肘收到耳侧，从耳侧向前推出去，这里舒指坐腕，力达掌心。那么另一只手呢，就停在膝盖外侧。好，撇脚，这是翻手，那么是过渡做第二个搂膝腰部。好，收住。那么上步脚跟落地，这是不移重心，推掌时弓腿成弓步。好，非常好。那么我们把三式连起来，顺一遍。好，从这开始，还记得前面的提手，一松掌，二平带。好，身体微向右，再向左一个合。好，活步向上挑，微微转腰，身体向左。好的，这时是胸是向正前，松腰落掌，动作连贯起来。好的，搂膝推掌，这时后脚可以微微有一个蹬转。好的，第二个注意旋臂托，上步屈臂，上步的时候屈左肘。好的，搂推。好的，停。好，现在呢，请两位老师正反面的带领大家，再给大家示范2次。好，还是从单边开始。对，预备，注意做提手的时候，我们左右的迂回，一个开合。这里注意并式的时候一定要头顶立直，然后后背是向后移的。这个动作我们前后一个呼应，手是向前伸，那么背是向后移，这样动作才是比较饱满，然后髋关节放松。好，注意下面做白鹤亮翅。做白鹤亮翅，请大家注意上体要松沉，收腰敛臀。好，注意这里我们要提一点，我们常说含胸拔背，为什么要含胸？如果说观众跟我们一起体会，如果我们做的是挺胸塌腰的话，上体就会上起，这时我们的气呢就会向上提，不利于我们气沉丹田。好的，请大家再给我来一遍。
注意后腿时前腿虚点，注意膝关节不要过分僵直，曲一点。好的，很好。下面继续连搂膝腰部。那我们刚才说含胸还有一个好处，就是如果挺胸紧张的话，那么使我们的血液不容易回流心脏，也容易造成我们的气息不够顺达。好，搂膝腰部的时候，这里定式注意，我们的意识要在手心的劳宫穴和脚下的涌泉穴，并且头顶要立直，保持中正。好的，停，起。那么刚才这些要领我们掌握住之后，再来重复一次。好，还是从单边。对了，好，预备，提手上势，注意两手的距离，左手在右手的肘尖下，并且这时这个动作我们强调太极拳讲外三合，要注意手与脚合，膝与肘合，并且肩与髋合，这外三合要体现在我们每一个动作当中。好，继续向下连，扣脚。对，这个白鹤亮翅，我们两手的升降旋转，好像仙鹤展亮翅膀。这里大家要注意，前推的时候身体不要前扑，对，重心保持正直。好，好，向后做重心，掰脚。上步注意重心保持平稳，不要受起伏。对，如果说我们的腿部力量小的话，可以支撑点地或者缩小步幅。好，停，非常好。现在我想大家已经学会了。那么我们转过身来带领大家从上节课的第一式开始，我们把这6个动作共同复习一下。好，起势。从起势开始，我们就要放松心态，要使整个身心入静，进入太极状态。好，我们每一个动作都要用意识去引导，引导肢体去完成。向外挤。斜方向按掌，这里进入今天的新动作，大家注意看我们动作进行模仿，要把它练得柔顺连贯。因为鹤呢是象征着一种长寿的动物，因此我们把白鹤亮翅这个动作呢是象形取义的，来呼应我们太极拳的延年益寿的功效。好，请大家注意，下面我们继续演练的是下一讲的新动作。好，刚才是撇身锤，现在是捋脊式。走，好，观众朋友们，
很高兴您又进入我们太极学堂。现在我们演练的是今天将要教给您的新动作，42式太极拳第1段的第7式和第8式。今天的动作非常简单，一个是撇身捶，还有捋脊式。好，同样的，我们还要在反方向的给大家演练一遍。第7式撇身捶，第8式捋脊式。捋脊式也是分右左2次。好的，那么撇身捶后坐撇脚，两手向下分展。那么这里注意看啊，右手是一个翻转手心向上，那么移重心，这是左手变拳，一个挂拳，挂拳两手相合，然后上步翻拳，最后弓腿向外撇捶。好，看清楚了吗？这个完整的动作我们的体会啊。后坐撇脚，这时分之后两手，左手合拳挂，然后翻，弓步撇捶。这时这个方向是偏左前方。下面注意后坐，这时左脚尖翘起，右手在胸前画一个平圆，同时左拳变掌。好，弓腿的时，右手经左手前抹出去，从上探掌出去，然后收脚下捋，上步搭手，弓步前挤。好的，那么下面还有一个，注意这里后坐开掌，两手是一个分开，然后弓腿斜前方抹掌，在收脚时下捋，这是一个捋式，捋完之后上步两手搭在胸前向外挤出。好的，现在我们停，好，回到原位，再从搂膝腰部开始。好的，好，后坐撇脚，这是撇身捶，左手握拳，斜前方，左斜前方开步撇捶。这时注意啊，我们拳面力点在拳背，然后高度是与鼻同高。好，后坐这时左拳变掌，右手抹，然后向前伸，这是一个弓步探掌，然后收脚下捋，上步搭手，弓步前挤。我们掌握这个规律，后坐时是开，第一个前弓是抹掌，然后收脚的同时是下捋的，然后上步正好是搭手，弓步是挤出，这样呢动作就比较协调连贯。好，起，好收。那么现在呢，请我们2位老师，我们转过身来，这样侧面正向大家，请大家注意我们正面的动作，我们连贯的带大家做一次。好，预备开始。这个动作大家以肩为轴，手臂放松，以拳背为力点向外击打。对，这时力点是在这里。好，身体同样立身中的后胯注意，千万不要做这个动作的时候后胯不要上起，要沉住。好，下面连，注意穿抹的时候，两手臂不要太僵直，要微曲。对了，这是手臂要抻圆，很好。接下来也是一样的要求，大家注意挤的时候，两手臂不可太高，肘和肩和腕的高度要相差低一点。哎，也就是说，肘关节微低于腕和肩，这样我们这个动作才更加的圆活饱满。好，停。好，这一次先慢点，后坐翘脚，这时右手是翻转向上，
一个开的动作，开完即合。那我们太极拳就是开中欲合，对，虚实相间。好，这里走一个小的平圆，再向外抹大的平圆。我们手上的动作始终是在进行圆弧的运转。那么腰脊呢，同样也是竖直的旋转运动。好，这里我要强调一下，这3个动作起立，这3个动作我们的方向都是起势是正南的话，我们搂膝腰部的方向是向正东方向。那么这2个的同样是上部，都是向斜前。我们这一讲的动作出现了3个上部均为斜前方向，请大家注意这个地方。好，下面呢，我们带领大家呢从上一节的单边开始，把这4到8式我们连起来试一次。好，预备，这是提手上式。太极拳中处处讲究旋腰转脊，那么通过这种腰部的竖直旋转运动，对我们脊髓神经起到一种良好的刺激作用，从而呢能够加强我们肠胃的蠕动功能。对，这样有助于治疗一些消化不良，甚至腰酸背痛等病状。下面是捋脊式，注意方向，斜前出掌。捋的时候，肩肘注意要放松，但是呢，肩关节腋下还不能紧，也不能贴肋，腋下仍然是虚空。好，停。好，预备，撇身捶，注意力点。这个动作不用解释，肯定是直着用拳背去攻打对方的面部。好，这时我们向下捋时吸气，向外呼。练习太极拳始终不要忘记呼吸的配合。好，轻松缓慢。好，接下来呢，请注意下一级的动作将是斑斓捶。下讲动作也是非常简单，斑斓捶，还有一个如风四臂。好的，收。第9式斑斓捶。第10式如风四臂。重心同样的每一步，上步之前我们都有一个后坐，重心后坐，前脚尖翘起，这是两手上下分掌。看这个上下分，然后左脚尖微外撇，重心前移，右手握拳。好的，握拳收，卷臂收，然后向前扳拳。注意这里，我们的右脚跟
落地以后，外撇，这时右拳旋转向外，然后左掌向前拦出，上步，右手收到腰间，注意看清楚，这时右手收到腰间。那么接下来继续弓步冲拳。好，这就是搬拦捶3个分动。好，来再来。后坐翘脚，分手。好，移重心握拳，右手握拳，随之屈臂经面前搬压出去，然后撇脚上步拦掌。这时注意啊，左手掌心向内，右手拳心向上，停在腰间，然后弓腿蹬脚拧腰冲拳。冲拳这动作注意，左手附在这个小臂的内侧。好。那再来一次，下面这一遍我们就要连下个动作啊，后坐翘脚，分手上下分，好，挂拳向外搬压，这是搬左手是撑在体侧啊，拦捶，好，接下来注意左手从右手下穿出翻。先是一个穿，然后两手翻转向回，后做引手。这里引是收到腹前，再向前推按，同时做根部，根部双推掌，梳指捉腕，力打掌心，腕与肩平。好，那么从搬拦捶最后一动开始。好，穿掌翻手，后做引臂，这是身体微微的向右有一点转带，然后再向正前转回来。好，这时尾履中正，两腿屈膝下蹲。好的，把两式连起来，我们做一次。预备，一搬拦捶，上步搬，好，旋臂拦掌，弓步进捶，穿掌翻手，后做引手，根部双按。好，这里大家注意，双手要在脸前画一个立圆。对，先画立圆。右脚落步，同时向外掰扣。哎，这是落脚即掰扣。左脚上步，重心前移。好的，注意这个拳，我们握拳要松紧适度，不要过于紧张，也不要太松散。好，继续。大家注意，在我们两个手往前推按的时候，提脚根部，脚的落点在左脚的后方。对了，这里是一个注意是提脚的时机，另一个是落点。好，起，很好。搬拦捶这个动作，我们想一下啊，做开始。顾名思义，我们的攻防用法，那么搬即是向外搬压，这是一个进攻性的动作。那么拦呢，无疑就是拦掌，是一个拦截，拦截是一个防守，随之捶进捶是一个进攻。那么这里我强调，为什么要全心向上握拳，然后再旋转手臂力一拳出去？这个我在以前讲课中也说过。好，两位可以起立。这里是通过一个螺旋的一个向外拧螺式的拧进，使我们的手臂的力量通过旋转的方法把它冲出去，并不是从腰中直着上来冲。这种两种做法的力点是完全不同的。下面呢，我再把如风似壁的动作的要求和攻防用法给大家解释一下。如风似壁是指对方如果向我按住我的双肩，那么这时我为什么要后做引臂？这是个引，就是一个引进落空，明白吗？这里看后做转腰，这里两手向外画弧，引进落空之后，我刚才强调要先向下再向前一个推按。那么我们引进过后，并非是直着推出对方，是先引进，把对方的力量画空之后向下落，然后向上起弧形，然后将对方发放出去。
看清楚了吗？就是说这就是我们强调动作路线，要松腰回带之后，看两手是向弧线向斜前，向上向前推按，随之这是我强调为什么要跟脚这个时机，那么加上我们蹬脚后腿的力量，一直全部传送到我们手臂上，这样力量才会更大。好，我们想一下上节课我们学习的内容，把7、8连9、10我们连起来这4个动作多复习几次。好，从扭腰部结束。好，坐。那么观众朋友，不知您注意到没有，我们太极拳的步法呀，总是在走圆形画弧的运转。那么我们脚跟的提起下落，内扣外展，这种无意中的这种运动，实际上不仅仅看起来是一种轻柔灵活、灵敏圆活，并且更重要的呢，它是能够促进我们踝关节、足部经络的运转，这样呢使我们踝关节更加灵活，并且可以预防矫正扁平足。这一点呢，对于中老年人和少年儿童都是非常重要的。好的，同时这不也正是我们太极拳的艺术性和保健性的双重体现。好，最后我们再多巩固一次。好，那么今天这个动作结束，就是我们第1段，整个第1段就学完了。好，在下一集当中，我们会从起势开始，带领大家把第1段的每个动作进行仔细的、细致的巩固复习。如果有的观众朋友在前2讲没有跟上我们的课程的话，一定不要忘记下一集。好，到时您可以重新有一个学习的机会。最后一式，如风似壁。好，收势。大家好，今天早上我们带领大家共同完整复习第1段。好，首先我们背向带领大家演练一遍。那么我们复习的时候就要严格按照动作要求，从起势开始。现在我们开始调息入静，周身放松，头顶百会穴上提，好，其他周身向下松踩，并且下颌微收，将你的舌尖轻轻抵住上颌。好，开步。舌尖抵上颌的目的是让
让它口中自然的能够产生唾液。那么这时您的唾液就自然的吞咽下去。第一是揽雀尾。现在我们一边复习呢，请大家一边要记住，跟我们一起把动作的名称要把它牢牢的记住，这样有利于我们对套路动作的记忆。刚才是揽雀尾，好，下面是单边提手。第一遍我们先慢一点，回想一下上几节课的内容。白鹤亮翅。那我们太极拳在练习时，仍然不能忘记呼吸的要求，要均匀深长，并且请您和我一起体会，我们凡是做这种内收引虚的动作，都是要做吸气。那么当我们做向外发放路线的动作时，就要深深的呼气。呼气时呢，是要将您胸中的气息要充分的吐出吐进，吸气呢就要尽可能的吸足吸满。这是我们太极拳的呼吸的一个要求和规律，并且呢同时还要和您的动作一样，要缓慢，要均匀。很好，下面最后一式如风似壁。好，停。接下来我将给大家介绍，在这一段里面，我们有2个非常重要的动作，一个是搂膝拗步，一个是捋脊式。那么这2个动作我们单独提炼一下。好，请2位跟我们，因为这2个动作呢，我们可以把它当做一种专门作为基本功来锻炼我们的步伐、下肢腿部力量和基本动作的一种练习方法。首先我们加一个起势，下面呢请注意，我们撇脚开步，这时衔接一个收脚托掌，然后对做搂膝拗步。因为这2个动作都是向前反复进步的，那么这样呢，我们可以把它当做基本功的练习方法，就是每次在练习之前可以加上2趟基本功的练习。对，然后这样一左一右之后可以重复再来，对，继续再做。这是左搂膝拗步，好的，下面右搂膝拗步，右腿在前，右手搂膝就称右搂膝拗步。那么请您坚持一下，我们再重复2次。注意太极拳处处走阴阳，这时我们好比请大家注意，好比我们怀中抱着阴阳鱼，那么右手是阴阳鱼的鱼头，左手是阴阳鱼的鱼尾，在我们怀中抱着。好，体会这种意境，处处见阴阳，然后时时都有虚实变化，这正是我们太极拳的美妙的境界。好，停。那么像类似于这种练习方法，每次您早上练习套路之前可以加1趟搂膝拗步的练习。同样的，那么捋脊式也是，我们就从这里开始。这样捋脊式我们也能注意，这个动作对于我们下肢力量平衡性是一个很好的锻炼方法，可以单独提炼出来。右捋脊式，挤出去，注意这时气息要4平8稳，头顶，然后尾捋式中正，手背是向外。好的，脚下的涌泉穴要踏实。那么第2个画圆，刚才我们搂膝拗步是向正前方向，是四正的方向，那么这时捋脊式呢就是四羽的方向，是斜角。对，这样反复，对我们踝关节的柔韧性和大腿的支撑力量都会起到很好提高作用。对，我们每次可以连续的进行8次到10次一组。注意捋脊式的转腰，
开，这时小弧加大弧，然后向右转腰，向左合。好的，停。就像这种方法，希望你以后可以经常的采用练习。下面呢，好，请两位带领大家正面的把这个第一段再仔细的，你跟着他们一起仔细练习。好，这时预备。那么我要提一些要求。刚才我说头顶立直，下颌微收，这时整个身体是一个周身放松，身体的每一块肌肉都要达到一种放松的境界，并且我们要细致到您的嘴角可以是自然向两侧分来，因为这样的话可以表现出我们一种比较愉快的心情的体现。好的，那么开步，我们的视线眼睛要睁圆，要饱满，眼神向远处望去。好，起手落，好，跟着他们的节奏慢一点，把动作做得舒展圆活。那么太极拳这种动中有静、虚实相间的运动，我们上下相随的体现，正是所以呢，请观众朋友要跟我们大家一起，不仅要在练拳，我们要在这种意境中去陶冶情操，去感觉这种阴阳变化中去净化心灵。好，配合上呼吸，还有每一个动作它的名称和动作它形象的一种结合。好，注意含胸拔背啊，髋关节放松，不要挺髋。好的，如果我们把整个宇宙比作成一个大太极的话，那么我们人体就是一个小太极。因此，通过这种阴阳变换的训练，可以使我们的小太极运转起来，平衡了阴阳，就更加能够使我们人类去更好的享受健康。好，注意重心始终要保持平稳，在每一个动作移动换势时，重心不要有起伏，要压住平稳。如果您是初学者，腿部力量不强，过渡时可以加一些点地支撑，或者呢缩小您的步幅，这样可以减少难度。等到以后熟练了，功力增长了之后，再放大步幅就可以了。好的，停。哎，我想您一定跟得不错。好的，那么现在呢，我们再转过身来，我们一起在背向的带领大家再做上一次。好，开始，起势。我常说，太极拳一进入练习就要调息入静。那么我们这里所谓的静，并不是指思想空洞、精神松懈，而是一种镇定沉着，是一种冷静的一种心态。好的，目的是要您去排除杂念，净化大脑。白鹤亮翅，想象您的双臂像仙鹤在展亮翅膀。搂膝腰部，这时一手是搂膝，是一个防守，那么另一手的推掌就是一个进攻。防中有攻，也是太极拳无处不有的一个道理。好，撇身捶，注意松腰沉胯，这样我们的气息才能够气沉丹田。脚下的扣转要圆活。好，斑斓捶。好，坚持最后一个动作了，如风似壁。好，停。
好，我们第一段的学习就到这里，从下节课开始，我们将带给大家第2段的内容。朋友们，再见。